举例来说，时下流行的保健医疗之法，诸如碱性食物，胃可改变酸性体质，生机饮食，胃可保全营养成分，人造维生素，水果酵素，乃至包括疫苗在内的西药等多属寒凉，且皆聚焦在成分而非药性。其中属医疗者仅有除疫苗外的西药、疫苗及其余诸法，其成分既无解除症状之功，其药性亦无改善体力之效，不仅称不上是医疗，也算不得是保健，所以无法将它们划分为医疗或保健，而有健康或长寿的效果。更何况寒凉性药食会耗损热能，减弱体力，若当医疗或保健长期服用，反成伤身治病之源而得不偿失。这一张看得懂吗？看懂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哎，还不错哦，可见我写得好。这一段为什么那么重要？其实你们说懂，我还是要讲，因为这一段太所有把市面上所有的养生学就一语道破了。我不用花很长的时间，我直接从核心直接就点破它。第一个，我们来说酸碱平衡。酸碱平衡，它是西方传来的还是东方的思维？一看就知道，这个绝对是西方传来的。好，那西方传来，他们有没有养生保健的概念？没有。但是酸碱平衡传到东方来，它是经过包装之后，它是告诉我们这是养生的还是治病的，所以它是属保健。那西医说保健算不算数？不算，因为他们没有，所以他们用成分来说保健能不能成立？这个是一个问题了。那他们为什么不干脆直接讲成分就影响组织器官来达到治病呢？他们很想这样讲，但他们知道寒凉性食物又没有，他们自己知道一定要抽取它的成分才能达到，所以他们有了这个顾虑之后，他们就说哎，这个就是保健品，既非医疗就是保健，他们是这样分的啊。你这个不是医疗，那我们就算保健好，但是他们又没有保健概念。但你们接受了，你们是把它当做保健还是医疗？当保健。但是酸碱平衡第一句话就讲的什么了？他说会生病的人多是酸性体质，有没有？他是在谈治病嘛，会生病你是酸性体质，所以我们要多吃碱性食物来中和它，达到什么治病功效。但后面这一句不能讲，所以删掉，达到养生功效。但明明他是在讲治病啊，会生病的人是酸性体质，所以你要多吃碱性来中和它，那达到什么？就是治病嘛。但是又不敢讲说达到养生。原来他的养生是什么呀？根本是本来没有养生，它寒凉啊，酸碱大部分都是寒凉的，那怎么能够改善热能达到保健？它没有啊，没有这样的功能，只是它不能称为医疗，所以他们就只好把它当作保健。它传到你们的外面书都在讲，哇，它有多少的保健功能，实际上它是在谈治病。我跟你讲真的，是经过包装然后才说保健，因为西方没有保健的概念。我这样讲你们听懂了？所以他为的是治病，所以很多人得了肿瘤的时候或癌病的时候还在喝柠檬水，有没有？我就看过，为什么他们就认为这个是强碱啊？啊，柠檬是极酸的，酸是属寒的，了解吗？酸属寒，我后面会讲到。现在还有后面我们也会讲到酵素，酵素也掺苹果醋什么醋，有没有？醋是什么寒的还是热的？寒的，酸属寒啊。那这个一看就知道了，这个要养生保健一定是温热的，那它达不到，它是寒凉，那这个能当保健吗？那当然不能保健。那能谈治病吗？他们很想谈治病，但是他们因为不是谈成分，他们又不敢说，所以他们又欲言又止，了解我的意思吗？是这样为难。好，
再来谈生津饮食，你们吃过吧？有。看你们，看你们还这个年龄了，多少已经都涉猎了，开始对自己关怀了。好，那这些生津饮食，它最重要的理论是，为了要养生保健，还是为了治病？养生保健。如果是养生保健，我就要反驳你们。它的最大的理论就是不能煮熟，因为会破坏里面的成分，所以要生食，对吧？对。这个有没有这样？他们书上自己写的。那它就是要保持它里面的维他命 A、B、C、D 不要煮久了被破坏，对吧？对。那它是在谈成分还是在谈药性？成分。成分嘛，那成分，而且叫你生食的时候，这个蔬菜大部分都是凉的还是热？凉的。都是凉的嘛，那等于寒凉，你怎么能达到养生保健？所以它达不到养生保健。简单讲，它根本没有这种功效。那它又怕成分被破坏，那成分能影响的是组织器官运作，所以它的目标是在怎么样治病啊？你搞清楚啊。所以为什么当时我太太生病的时候，我们就在吃生津饮食，因为认为有可能。所以人家古他们那时候那个时代还有什么精力汤，有没有？还有什么牧草汁，我太太就很想吃牧草汁，他们说有人说吃牧草汁而癌肿瘤好的，有没有？那不谈治病是什么？明明就在谈治病，然后又经过包装啊，说养生达到治病，他们是你们是被混淆的。所以我太太我就不喜欢她吃。最后因为我看吃生津饮食，我们也是啊，吃到我太太身体都不行了，我才知道惊厥有问题。然后他最后又提出要吃牧草，我就说不要吃了。我最后的理由就是牧草是牛吃的，不是人吃的。可我太太还是要吃啊，她说我是属牛的、哦。那明明就没有效嘛，对吧？那为什么？那人家还要吃，生病的人还要吃。事实上他已经有加入，就是要我保护里面的维他命 A、C。那如果你什么病，应该多吃什么维他命 A、B、C， 涉及什么，有没有？综合维他命就是这样。我想在座的各位，应该还有人在吃维他命吧？有的请举手，我看一下。还不少啊！我就知道你们哦，没有来听课之前，都已经开始自己在摸索了。很多人贪便宜，国外的维他命便宜，就出去出国一定买很多来吃。那你们吃维他命是为了养生保健还是为了治病？为了保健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吃维他命，好，原来你们吃维他命是保健，那我就跟你们分析哦。如果是保健的话，维他命 A、B、C、D 那个制成的全部含凉，那它能改善热人吗？不可以。所以你们已经希望我一句话就把你们破灭，那你们保健不成，你们干脆直说是在治病吧，这样会比较好。因为西医讲，当你消化功能不好的时候，要多吃 B 群，有没有？那不是在治病，是什么？消化功能不好，你消化有问题，就要多吃 B 群，那不是在谈治病，是什么？了解吧？你眼睛不好，你就多吃维他命 A， 那谈这些做什么？就是在治病。所以他们每一招都是在治病，但因为他没有抽取他的成分，达到影响组织器官，所以他谈不上医疗的时候，他只好换个词，那就是保健。所以你只要不谈医疗，我就让你过关。所以你们只能称保健，只有我西药人，哎，西医医师才能开西药，那就把资源再一次垄断，那给一些养生保健还可以活下去，了解吗？但事实上这些通通达不到养生保健，也就它既不能改善热能不足，来改善我们的体力，来修复我们的本处脾腔，达到解除症状，不可能。那他要答医疗，他们自己也否定了，只有西药有。那你们在吃这些不是怎么样白吃了吗？我一点都不过分啊，你们听懂了吗？所以外面每一种书没有跟你们讲透的，你们看一辈子也看不出来的啦。我这样一讲，你们听懂了哈？听懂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看你们傻傻的，还是有懂的一天。刚才什么都乱
自己知道吧？这个很惨的，那这个吃久了会伤害身体啊，我后面有讲啊。还有一点要提的，既然这些都达不到，那疫苗是医疗还是保健？认为医疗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认为保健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疫苗是当保健的，好。好，我们来分析哦。如果是医疗，医疗有一个特性，它是治疫病，有没有？然后对疾病的病毒必须具有速效，对吧？这个才能称为医疗。那好，他们西医自己对疫苗怎么说的？你感冒得了病毒不能打疫苗，因为疫苗打了只是让你产生抗体，然后对未来你的流行病有了抗体之后，再得到的时候病情就会减轻，有没有？那所以感冒你还是要看医生的，不是去打疫苗。你们都搞不清楚啊，那你们糊里糊涂的这样去看医生啊。所以疫苗是在怎么样产保健哦，产治胃病哦，它是产生抗体，然后来达到治胃病，这个对吧？听懂吗？好，那这样我们医学早就中医就已经讲清楚，治胃病的一定就是保健，有没有？现在西医他们也在讲叫做预防医学，但他们自己都搞混了，连这个是预防嘛？没有生病的时候你就要打嘛？所以你们打疫苗有没有感冒才去打的？都是健康的人就去打了，就被抓，那不就是治胃病了吗？我这样讲你们是不是就清楚了？好，那既然它是治胃病，是一个养生的概念，那我们就用保健的角度来分析它。那如果是保健，一定是温热性的，对不对？就像喝姜汤，温敷，它是一个保健。但疫苗是寒凉还是温热？而且我告诉你，它的寒凉性比西药的寒凉还要大，所以每年打疫苗都有死人，还有被打到植物人的、半身瘫痪的一大堆，全世界几乎都在发生。所以它根本没有办法达到治胃病，一句话。那他自己西医又否定他能治一病，那他既非医疗也非保健，那更惨的他是比生机饮食更寒。你说烟不烟啊？那你们打不打？不打才怪，今天打的举手我看一下。你看有人打了还说不打，一定会有人打。那打了只有伤身，没有一点好处，一点点都没有，一点点。我已经讲到绝对了，他只是迷惑你。要不然很多人感冒的还是感冒，你说会减轻吗？我看也未必。所以为什么他孕妇不能打疫苗，感冒的人不能打疫苗？因为那时候身体已经急虚了，你再打就会出事了。那你健康的人打也虚了，何况有些小孩子一出生就打，那所以为什么会每年出事？就在这里，极寒体质的就出事，而热能够的就可以吸收这寒凉，还可以活过来。所以每一次打一次疫苗，就可以淘汰一些比较体力弱的人。我从来没有看过一个医学史，然后把一个保健的东西列为医疗，然后让它混淆，然后强迫人民接受，我从未见过。你翻开中医学史，不可能看到。你们有没有看到哪一个朝代规定要喝姜汤才能上学的？要跑几千操场才能上学的，这不可能啊。那这个养生保健怎么能当作人民必须要做而且又有害的？所以我讲到这里，我已经快讲不下去了。其实啊，我说在一个不懂医学的专家来主导医疗政策，就会定出很多奇怪的东西来，了解吗？那百姓是糊里糊涂的，你们就看人家打，反正打不死我也去打，而万一打死了你也只能认，你去告他也没有用。他们有很多理由可以排除，都不是疫苗引起，但每次都是打完才死掉的。我不想再多说了，多说无益的。然后
你看这样，我最后就结论，如果 这些既然它不能改善，它成分不能解除症状，对不对？然后其药性又不能改善热能，那表示它不算医疗也不算保健，所以它对健康与长寿有没有效果？没有。更何况我下面讲了，更何况这些含量包括西药，我也直接指出来了，这里用句号，就是接下来我把前面的所有问题再做一个总结。含量性西药还有这些谈保健也不是医疗也不是的含量东西，他们如果你要当做医疗或保健长期服用，对身体有没有伤害？有，包括西药也有伤害。所以人家说西药三分毒，我不是怕它的毒，我是怕它的什么寒凉啊，会耗损我们热人啊，那反成伤身治病之言而得不偿失了。好，我讲完了，但是我反过来我就引以为忧，我忧的是什么？西药因为强大了之后，它开始对中医也染指，他对中医很多负面的看法，比如他说姜不能久煎，生人参也不能久煎，理由很简单，因为你煮久了，时间那么久，熬了几个小时，它的成分就被破坏了。所以最近他们也在提人参不能久煎，这个问题很大。那如果你们听了以后，我的人参给叫你们要灸久煎，你们就怎么样？不敢了、几十分钟就好了，因为怕什么？怕破坏里面的成分。那这个就是西方的医学用成分来怎么样指导着中药的药性。那中药的药性是养生保健的良方，哎，你成分是达不到的，反而要来指导人家。那中医又傻傻的，很多中医师就开始也跟着人家唱和了，说哎呀，这样中药就不要煮太久，来保持它的成分。那这个中医的精华就完全怎么样毁了？我为什么这样说？中药最重视的是药性，所以它会发展泡制法。比如说人参，它经过晒干叫做生晒参，经过蒸熟再晒干就叫红参。但它们的药性有没有一样？不一样。好，我再举四物汤，里面有一味叫做熟地，对吧？熟地它是温的哦，但是它是怎么制成的？它是经由生地哦，生地是寒凉的哦，生地黄。那生地经过九蒸九晒之后才成为熟地，也就它经过九蒸九晒哦，蒸过再晒，蒸过再晒，经过九次，那这个性就有没有改变了？有，就变温了，所以就变四物汤，就可以补。中医就说它能补血了，是这样来。那你如果谈成分，你这样久煎的，在西医的看法，那不是把所有成分都破坏掉了吗？就不能用了，所以他们是否定你的。那中医就毁了，它没有药性，它很多保健是做不出来的。所以我们以前养生的保健概念，其实早期啊，大家都知道什么养生保健，十全大补吧，对不对？补中益气汤啊，四物汤啊，四君子汤啊，贵妇八味丸啊。那现在还有人谈吗？没有，这才是养生啊。西医没有养生的，养生就是要改善热人，增强体力，达到治胃病，只有从热人下手啊。所以中药能达到，西医没有这个概念啊，但你们完全都不知道。然后更可悲的是，因为中医哦，现在因为受政策的打压，我只能说快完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读中医啊，到最后要考医师执照，要不要读西医的书？要，要哦，才能拿到中医牌照哦。那西医拿牌照要不要读中医的书？不用，他认为我是独大，我是完整的医学。你这个不完整，当然你要拿医师执照，还要读我们的理论，你这样才能补足。那这样经过这样补足了之后，中医就被洗脑了，也毁了。所以我认为中医已经在那边被西医慢慢的政策下，完全慢慢一点一滴的消失殆尽了。你不信，
你看电视的一些中医专家，他们常常出来谈养生，不是谈补中益气哦，不是谈十全大补哦，他们谈的是什么？哎呀，这个东西里面有高蛋白质，那我们一天要摄取多少？有没有？啊，这个水果里面有什么维他命 A、B、C、D？ 这是中医，我看这个不是就是中医？那怎么讲这种话？他不谈药性，却在谈成分，所以我给他们一个评语。这绝对是西医派来的间谍，我一看就知道，这个只是穿着中医袍，然后说是中医养生专家，根本他不是养生专家，他完全是冒名的西医派来的间谍，准备把中医毁掉的。但这样的专家多不多？几乎都是，已经没有人在谈药性了，只有我一个人没有用。所以我对那些电视的人我敬而远之，我上节目我会看，如果都是派这些来我也不敢去了，对吧？因为他谈的根本就已经违背了中医了，他们自己也不知道。所以我现在遇到中医同道我都会怕，这个是不是西医派来的，我都多瞄几眼，然后一谈哦，我就知道绝对已经被洗脑，这个绝对。所以现在要找到纯中医，我只能说难，几乎都快毁灭了。你就知道这个医学是什么独到，然后再来养生没有，保健没有，热人没有了，走向纯医疗了。纯医疗你就死定了，我只能这样说。就只要砍，然后怀疑你的身体会怎么样怎么样，然后做出来就是破坏性。好，讲到这里我已经快没体力了。你们听懂了吗？所以在养生里面没有酸碱平衡，没有什么酵素的问题，也没有维他命 ABCD， 那个都不是，既非养生也非医疗。一句话，那你们看了那么多书，你们真的看懂了吗？看不懂又喜欢看，所以我只能劝告你们一句话，以后不要再随便看书了，尤其健康的书，以后只规定你们只能看一本原始点医学。好，那我们继续把后面的。温热性药食则与寒凉性药食不同，它是通过其药性从阴改善热能不足，增强体力，虽不求治病之功，却可收阴变果转之效，以达到保命增寿及间接治病的保健目的，所以它不仅适用于所有体质，还可长期服用。既然如此，温热性药食为何不像寒凉性西药那样具有治病功效？举姜为例，当发烧咽痛、咳嗽痰多，用温热姜汤而痊愈，一般人就会认为姜具有退烧消炎、止咳化痰的功效。当痛经、小便困难、便秘，用温热姜汤而痊愈，则又认为姜具有活血止痛、利水通便的功效。如此延伸，好像姜具有各种治病功效，但这并非事实。就如同汽车没油，一切功能失效，加油后又恢复正常运作，此时能说汽油具有导航、音响、空调的功能吗？如果有，只需买桶汽油，不就可以知方位、听音乐、吹冷气了吗？显然，汽油不具任何特定的功能，它只是一种能源，提供汽车运转所需的能量，使汽车各种设备在此能量驱动下恢复正常运转，才展现出种种功能。同理，姜也不具任何治病功效，它只是一种热源，帮助身体将食物吸收转化为热能，使身体组织器官在此热能推动下恢复正常运作，才达到治病功效。但如果忽略此身体热能作用及组织器官运作，当病好了，就会误以为温热性药食具有治病功效，对治病功效的迷思即由此而起。其实药食只是一种源，
不论是以温热性药食从阴，或以寒凉性西药从果治疗，最终都必须透过身体热能作用及组织器官运作的阴，才能解除疾病症状的果。倘若不谈身体的运作，而宣称药食可以清热、利水、安神等，或产生抗体、抗凝血等，或补甲状腺素、荷尔蒙等，或治高血压、糖尿病、心脏病、肿瘤等。这就像汽油的源，不经汽车空调系统运作的阴，就可产生冷气的果一样，明显犯了气阴痰源而说源治果的过失。温热性药食又为何不像寒凉性西药那样通过其成分来解除症状？为了容易理解，再举例说明。比如用红豆袋加热外敷可改善各种症状，如果是其成分有效，为何吃红豆却不见效？外敷时又何须先加热？再如经晒干炒过的干姜片与鲜姜片的成分相同，为何疗效却不相同？冷服姜汤，其成分不变，为何疗效不彰？故加热过的红豆袋跟姜一样，都只是一种热源，也正是这种热源才能改善热能不足，增强体力，以达到间接治病的目的。综上所述，可见温热性药食能使症状痊愈的是其药性，而非其成分。此理既明，则用药疗疾或饮食养生，若要从阴下手，以达到改善体力的保健功效，只需善用药食之药性，从保养热能着手，而不必在意其成分，选方配伍即可大为简化。反之，若从果着手，为求解除症状的医疗功效，就要强调成分，以对治不断变化的病情，所以选方配伍或药物研发就变得极为复杂。按此中所谓用温热性药食不必在意成分，是指不必追求所谓个别的有效成分，而不是否定药性与成分的关系。药性虽不即是成分，但也离不开成分，它是所有成分整体和合的作用。所以若从药食中抽提单一的有效成分，即失其整体的作用。就像树叶的光合作用要靠叶绿素，但单独抽离出来的叶绿素就失去这个功能了。人体的热能主要来自于食物，而食物药性有温热与寒凉的不同。如果将食物比喻为燃料，则温热药性犹如助燃剂，可减少食物消化过程中热能的消耗；寒凉药性犹如阻燃剂，会增加食物消化过程中热能的消耗，令虚弱者不堪承受。故欲趋利避害，需善辨药食之寒热药性，其辨别规律经多年观察重症重病患者饮食用药反应总结如下：以味辨，甜、酸属寒，甘、咸、淡属凉，辛属温，辣属热，苦则不定，但多属寒凉。以类分，水、油及海产属凉，茶、水果属寒或凉，酒类皆属寒，因酒精性寒，